那我就把这个棒子交给我们的学务主任。好，各位家长们，大家好。大家刚刚有发现我们妈妈很想继续说，对不对？因为她觉得有很多的好，希望大家知道。那学务处这边呢，常常请小朋友做配合很多的动作哦。那我现在是不是也可以请家长们呢5秒钟配合我做一个动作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来，麻烦大家请起立。好，5秒钟跟你右边的朋友说你好，4秒钟跟你左边的朋友说很高兴，谢谢，很高兴认识你。3秒钟伸个懒腰，2秒钟准备回来，1秒钟请坐下。对不起，我的按不到。好，那我用最简短的时间把这张图告诉大家。我们的愿景一个，培育富裕且弯得下腰的下一代。富裕不只是物质上的富裕，还有精神上的，还有各种能力上的富裕。弯得下腰就是把公主病、王子病全部丢掉。那校规很简单，只有2条，一条是不伤害自己，一条就是不伤害别人。那么在刚才的简报之前的简报，大家已经看出我们透过种种的活动来养成学生有文明人的精神，以及透过各项体育活动，造成孩子有野蛮人的体魄。我们出去比赛的时候，外面私校早期我们在台中市篮球队出去一定是前4名，然后公伯公北会锁定的来。待会会说明为什么。现在即使台中县市合并了有230所的国小，我们还是都可以打到10强。好，那面对台中县的这些真的是耍定来啊，我们的孩子表现还是非常的好。那最后呢，在全方位的舞台的部分呢，我们透过种种的才艺课，整个学校有20几组的才艺，让孩子们呢有发挥的舞台。好，那首先呢，我很快的说一下哈，那教室里面我们看布置就知道老师们要什么，彬彬有礼、规规矩矩、安安静静、干干净净。我们的教学非常步骤化，非常的清楚。早晨进教室5部曲：1和老师同学打招呼；2整理书包；3教回家功课；4抄联络簿；阅读10分钟。让小朋友呢在一进教室，他就有一个很规律化的一个很好的开始。一龙麻烦帮我按蓝色的爱心。好，那我们讲到校规哈，不伤害自己，那当然，那不伤害别人，那积极的面向就是要更爱自己。那当一个孩子他的继续播，不要管我。当一个孩子呢，他的能力更多元、更强的时候，他就更自在。那来学校东海的特产就是台中市的绿肺，扫不完的落叶。所以呢，就像扫地僧一样，要有深厚的内功。这些都是我们的孩子哦，在4年前、5年前。今年才流行微电影嘛，其实我们自治市在4、5年前就开始拍摄这样子的影片，来教全校的小朋友如何扫地，如何套垃圾袋。一般垃圾袋简单装一下就好，不过我们100分的垃圾袋是还要把它旋紧再装进去。接电话的礼仪，电话怎么接？我刚刚很高兴看到这个我们的待会那位男生市长的爸爸妈妈也来了，隔了。这个爸妈应该是小朋友，现在应该已经国3了。那刚我看到应该是做到屁股痛，出去溜达一下了。我下次要找你爱班的。有礼貌，而且重述对方的谈话重点。有礼貌的结束。好，那每一位毕业在小学毕业的附小人呢，他一定会操作过。在我们消防演练里面有4关，除了这个缓降梯的逃生垂降之外，浓烟体验室，那还有就是实际上的灭火，大家自己有灭过吗？拉拉鸭，我看到有很多爸爸在点头。好，那这是消防栓的涉水，那。不小的孩子都知道，消防栓它是可以玩花样的，所以它有雾钻，它有柱钻，
那雾状就是要打热气啊，那柱状就是你看很调皮，好，又可以直接跳了，谢谢。好，那在不小，因为他在东海大学里面，那我们都知道东海大学是美国人创立的一所基督教大学，所以在附小呢，它拥有大学的校务室资源，所以我们有其他学校没有的金曲教唱、京剧教导、德牧短讲、圣经故事，叭叭叭，用脚写字，它是蒙眼串珠，这是还原体验，让孩子让这些品格深化到小孩的内心里面。那文明人的素养，我们刚才一直提到，大家听到小市长，大家看哦，这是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，他们自己发表政见，自己去拉票，最后你看这都是市公所借来的，扎扎实实的圈票项，完成所有的过程，非常的正式。那音乐比赛、相声比赛，像我们12月底学务处这边要办相声比赛了，我们传统的文化，还有小朋友在当天呢会非常的有气质。那配合刚才其他处室的，包括科学周、演说周，那日常的活动就让孩子有文明人的精神。那野蛮人的体魄怎么来呢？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礼拜5都有运动日。那这个礼拜刚完成了足球接力，那像这个篮球相扑、长绳，我很喜欢小朋友跳长绳的时候，你看他一瞬间，当你进入东大附小的时候，孩子的生命就飞扬了。好，越野赛跑，全国只有东大附小有这个天赋可以办。为什么？刚才我不知道大家一大早是不是从牧场 IBA 那边开上来？好，有很多家长在点头哦。那如果你是第一次进来，我觉得你心里面有哇，一定会有一个哇，怎么那么漂亮？那的确。那小孩子呢？我们每一年每一个学期都会办一次越野赛跑，全程2公里。所以我们的孩子锁定来都是按内来，因为空间大，它不像一般的学校，尤其是私校，它就是一个 bus 换到一个 bus， 车子里面，通通在箱子里面。附小一出去有天有地，各种地面的材质都有，有红砖面，有 PU 面，有石子面，有沙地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全方位的课程设计、才艺课程跟舞台，让小朋友发挥的空间就在这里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几张是 English Club， 这是魔术，这是Taekwondo，这个是游泳。当然我们中高年级有目前是17组，我们都会维持17到18组的组别，供小朋友做选择。那么这是低年级的课后才艺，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的是扯铃、足球、疯狂科学、直排轮、曲棍球，那当然也是有低年级也是有好多组的课程啊，那让小朋友呢在当中去找到他的兴趣，完成他的天赋，活出他自己。那同时呢，我们像圣诞节快到了啊，全校的小朋友都出来表演，好，我们让全校的小朋友都出来唱唱跳跳。好，那这个不是外聘的舞龙队哦，这是我们自己的老师，这个在去年的园游会。那我们看到这边有看到一个漂浮的人，这是一个小朋友，所以这是一个漂浮的魔术秀，这也是我们今年儿童节的一个活动。那接下来呢，今天早上2个半小时的时间，我相信你们的小朋友一定都非常乖，因为所有的爸爸妈妈从头到尾到现在还非常的有精神。那大家辛苦了，谢谢大家的参与。那么待会呢，我们在后面有4个询问处，中文、英文、才艺跟校车。那大家如果有细部的问题，欢迎到后面做询问。那再一次欢迎大家，东大附小就是您最明智的选择。谢谢大家。